果我们电视本身就可以上网了，那我们像这个是小米的 Google 系统的，我们要怎么去连那个声霸呢？在设定这边到最下面遥控器配件，点下去新增配件，然后像这台叫做 NS82，我们给它按下去，好配对，配对成功了，那我们就可以去测试看看音效啦。结果确实变小了。赞。问题是出记得在哪？你的音响要开启蓝牙模式哦。买电视找花生，手滚。